妈手机找着吗？找着了。找着我说给你打的找不着。走吧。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冰嫂。前一段时间就是俺姨给俺妈拿的那个椰葱，吃了特别见效，特别见效。等于当时拿的量也不是很多，俺姨这打电话一直叫俺妈再去拿点，想彻底治好了。也不知道那啥名，反正就叫。他说是椰葱。椰葱，这没有说是啥葱，反正是椰葱，对不对？反正拿回来之后，叫那个咱这粉丝都看看。对，拿的离近一点，叫离近一点看看。等会咱现在上姨那个去，咱上舞台。上舞台，可以拿，他留还有嘞。还去拿椰。我在4楼嘞。该4楼嘞。我在4楼。我给他留好嘞。留好嘞，有。走吧，走吧，为了把奶奶抱着走。到了，哎呦，到了，走吧。在家里4楼了呗。我家4楼的。啊？你这不是听见语音了？啊，有说语音。我听见语音了，我听见了。奶奶，你这信号声音不太呀？姨。交会员。好。忙了不慌，从早忙到黑啊。一个我才没东西在这教我。他这干的大个嘞。50公斤。这样的。你在那吃吧。拿火腿肠，对不对？在这尝吃不了饭。八毛，你不用给8毛。我记着，你看我手艺啊，我记着。你都叫狗吃嘞？去，就叫狗吃了哈。我的那葱干一年吃挺完我。我看着完了，我这3年了，我现在从你手里了。你那我看过？我看你的那了，看你说我你在哪呢？我在图书馆看的。俺姨夫吗？我老师傅。你看你这有绿的，都是梨吗？这知道啥梨吗？我看你不能拿，反正是教的话，那个难和让你是一样的。对。当眼那啥的那种啊。样，在哪里？老板在干的，俺的。你包你的驴子你摸，你长得有水不是？照片呢？就来一声。来了吧？你看这俩的。我也没拿高位，我觉得他是高位我手里。你好。帮我录上去啊。不是俺谢谢嘛，在咱卖屋这边上。我你就干这种，我这你初中，我说俺这咱不中啊，我说俺这结婚都咱念的，我你那中啊，我俺这结婚都拿23的这东西。俺那录音都那个。都是的嘛，俺那都拿那20多件。养老结婚俺都拿20几件。没有拿那东西，他拿那些钱呀。下午也有嘞。下午10万。呀，10几万，是这边最贵的，就是那个。对，都这样，还带着。俺这哪里都带上去。不是你拿没带？你他拿那些他不也吃不完啊？他吃不完他卖。他卖，价里还真不高，比都相比要的高。爬到4楼。在这儿呢。天冷了，要早点时间这葱得比这旺嘛。那比这旺。这还长这得呢。这是我的。看死了你！哎呦，他这来人家。你看见没有？你别别拿水。别后边了。脸直接脸拿给咱。你涂咱半中压多少钱？写到了咱。大小葱吃可到哈。这是个老壳。对，看这个。
啊，它长太大的都真的。啊，真好了，真清了。这个不是刚我说的，我也不相信。回去忘了喝了。我说你咋没喝呀？回我都不相信，我这。啊，但是不相信没喝。给留点吧，姨。不用留了，给俺嘛。你别觉得根子，你回上下边，你别斜着根子这样觉得？对对，会觉抻着会下去这样子。你那斜着圆，你的根子都撅断了，是不是？咦，吃去。啊，姨，你介绍这个这个啥？这个老方子的。啊，肥葱治咳嗽。你真是治俺妈的这个那了。治咳嗽、治胃病都管治着。听不听话？我从我这生活的啊。走吧。走吧。不拿了，他吃好几个了。吃好几个就拿过，拿去。俺有还有嘞，俺有你上去，哪有呢？他就是有人给你，俺有俺有。不吃了也不吃了，就不吃了。走了几个？不吃了。那里走的些路上人，不吃了。走，你们谢谢奶奶是吧？谢谢奶奶。你在这玩过吗？谢谢奶奶。那大啊，谢谢奶奶。大放油了。该放油了，咱老大该放油了，走吧。哦，看好，明年10月16。明年10月16。哦，等会儿洗我手头啊。啊，你听着了呀，这个。